俊郎出名的大陆外交部长秦刚今年6月25号开始离奇神隐消失，超过三周没出现，外传竟然是因为爱上双面间谍女主播。接受美女主播专访，秦刚罕见露出温柔表情，这位女主播就是跟秦刚传出绯闻的凤凰卫视主持人傅小田。大陆官场盛传秦刚爱上傅小田，还让对方在美国生了一个小孩，甚至对方的身份疑似还是双面女间谍。网友挖出两人专访，直呼眼神流转间简直满满都是爱。傅小田曾在微博抛出孩子照片，写上爸爸生日快乐，抛文日期是美国时间3月18号，换算成北京时间正好是秦刚的生日3月19号。一名华裔网红还宣称找到女主角的 IG 账号，同一篇贴文只放了女主角跟秦刚照片，写下是历史性一天，相当暧昧。而堂堂外交部长消失三周，大陆外交部也被问到爆。Thank you. Question from AFP. Regarding Foreign Minister Qin Gang's recent absence from official duties, is this due entirely to health reasons, and are there any updates on when he is expected to return? Thank you. I've already introduced the situation. 下一个问题，不管怎么问就是不回答，但谣言已经满天飞，除了爱上间谍女主播出轨生子，还有传言指出秦刚叛变遭到俄罗斯总统普丁告密，也有一说是因为秦刚没有阻止火箭军司令李玉超儿子在美国泄密，甚至帮火箭军隐瞒释放间谍气球侦测美国，都让习近平相当不满。更有消息指出秦刚和王毅不和，遭到斗争清算被神隐，谣言满天飞，外界雾里看花。记者综合报道。谢谢。